花莲秀林乡今年十月十五号，为了纪念祖灵，将扩大办理为期十二天传统狩猎季。由于传统领域范围涵盖太鲁阁国家公园，依据国家公园法是不能从事任何狩猎活动，所以申请公文屡遭驳回，让部落族人相当生气。为什么我们的祖先的所留下来的遗迹，难道我们狩猎期也不能进？透过这样的一个合法的申请的这个活动办我们的太鲁阁族的活动，为什么到现在没有拿进去国家公园？为什么没有拿去承认？难道说我们原住民的尊严没有吗？秀林乡公所表示，因为崇德、富士、秀林还有景美村的狩猎区域就在国家公园内，太管处不答应申请案，还要大家去别的部落打猎，严重违反传统嘎雅规范，可能会造成流血冲突，认为太鲁阁国家公园管理处无知。你跑到人家的地盘，根据我们过去的经验，那个一定是会发生流血事件。那第二个，每个部落到别的地盘不是很熟悉那个区块的土地，啊，万一掉到悬崖发生什么事情，谁要负责？我们秀林、崇德、富士的，都是几乎都是在这个太鲁阁的峡谷的沿脉，那如果是说跨区的话，不可能。太鲁阁国家公园管理处表示，绝对尊重原住民传统文化习俗，但现行法规国家公园内就是不能狩猎，而李忠峰也坚持太管处也要尊重狩猎权跟文化权。像我们内政部已经有跟原住民族委员会哦来进行研议哦，那不过是因为这个法令还没有经过修正哦，所以目前国家公园法的相关规定里面哦，它是禁止狩猎动物或者是捕捉一类的。我当然很坚持啊，我们这个文化一定要传承。我们不是一天到晚去狩猎啊，但是针对这个部分你要尊重。原定十月三号到十四号让各村重返传统领域狩猎，却有四个部落猎捕区域卡在国家公园境内。对于管理处的回应，太鲁阁族人相当不满，痛批政府一面说尊重原住民传统文化，事实上却处处打压。乡公所已经报请原民会和内政部协调，希望能开放区域狩猎，以免冲突扩大，甚至要求国家公园法修法，保障原住民权益。记者高照马耀花莲秀林采访报道。